去咱伫即个主义中间，咱台语礼拜甲华语礼拜联合伫即个所在，是因为咱的生产煞了，咱要做技术的即个补算，所以我们今天主日当中，我们有将台语礼拜跟华语礼拜合并联合来举行，让我们整一下在生产完之后呢，我们教会的执事的预选能够更加的顺利。 然后2场礼拜都各有陪参会员，一起可以参与在这个礼拜的选举当中。今早日咱伫圣餐的中间，咱要三甲来思考，耶稣基督为了咱所做的这一切，是一件伟大的事，超过咱所想象。有人想说，为什么耶稣基督在各个他上这条道路上所做的，影响全世界那么多的人？不是耶稣。 他做成什么？是耶稣他所做的，成为人类今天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其他可以代替的。是因为伫十字架顶留迄个宝血来成全，然后做拯救甲赦罪，这是其他的人无法度去做。今仔希伯来书咧甲咱讲，咱有一位大祭司，这个大祭司呢，伊有怜悯有慈悲，然后摕到怜悯的时阵。 咱就会当知影，想象讲耶稣基督伫圣经的中间，伊有啥物款怜悯的代志。最近在礼拜三晚上的查经祷告会当中，都是在查考启示录，常常跟弟兄姊妹来分享，四福音书的耶稣基督跟启示录的耶稣基督是不一样的。 在四福音的耶稣基督，我们可以看到耶稣基督是蛮有怜悯、有慈悲为怀，可以包容、可以赦罪。可是，在启示录的耶稣基督，他是严厉的，因为他是要审判我们。所以，伫启示录中间咧讲到7间教会的时阵，咱看见耶稣基督讲话，拢是一个审判、责备。迄7间的教会，敢2间无受责备，剩下的教会拢受责备，拢受警告。 你感觉讲，伫我即个时阵，耶稣基督都是即个款式咯。啊，咱要有机会的时阵，咱伫主的面前的时阵，咱用思考用书写的基督，咱三甲来思考，耶稣基督啥事有一个怜悯的心怀，正做一个怜悯的主。咱干那想其中的一项代志就好。耶稣基督捌伫克西马尼园祈祷，克西马尼园的祷告成为耶稣基督在世上令非常多的基督徒非常难忘的一件记忆。 在那一次的祷告当中，耶稣基督为什么那么的迫切，那么的心急，甚至在祷告当中非常大的啼哭哀嚎？圣经伫这个所在咧，甲咱记载讲，耶稣带这学生门徒做进去，特别佫摕到3个门徒的时阵，伫迄个足要紧的时节，伫克西马尼园要祈祷的时阵，耶稣知影讲，这个时阵伊的祈祷是一种精简的祈祷，精简迄个忧郁，精简迄个困难，精简迄个甲生命有关的，甲上帝、甲福伊的主权有关的这个部分，伊要伫遐来做一个祈祷，迄是一个真艰苦的祈祷。总是伊甲这学生讲，你伫遐等，我入去内底祈祷。听后甲耶稣基督出来的时阵，这学生拢已经困去啊，门徒拢伫外口拄久困去。 基督在里头祷告之后，出来外面看到门徒已经都打盹睡着了，心中难免非常的难过。圣经伫迄个所在描写讲，主耶稣甲伊讲，总要警醒祷告，免得入了迷惑。耶稣安尼甲伊讲到警醒祈祷，免得入迷惑的中间。较要紧的后壁佫有一句话，耶稣安尼讲，恁的心虽然愿意，总是肉体却软弱。 你们的心灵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了。伫这个时刻，耶稣对这学生伫外口咧困，伊伫内底祈祷甲逼切流汗流目屎，学生伫外口拄久，所以出来时看到学生安尼，伊会当甲这学生责备。总是咱看圣经伫这个所在，无甲学生责备，耶稣体贴这学生，怜悯这学生，因为软弱疲劳亚身，因的目睭皮冻，伫遐已经困去啊。 这学生袂当了解耶稣伫内底祈祷甲啥物款的情景，伊的心情是怎样？兄弟姊妹，咱有真侪时阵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前，咱嘛感觉咱家己无够好。有时阵主甲咱管教，有时阵主甲咱警告，有时阵
主，互咱真侪责备，总是咱伫即个时刻看见主耶稣甲遮个责备、管教、警告，拢暂时放一边，甲伊讲：恁软弱啊，恁软弱哦。伫即个顶面来显出耶稣基督迄个人品。耶稣基督无用阮人犯罪，因为迄个罪甲基督是一个完全对比。总是伫即个时刻，耶稣体贴人的软弱，人伫迄种软弱的一面。所以咱伫即个时阵，咱就看见耶稣基督，伊迄个心境、迄个心胸是开阔的。伊用阮这下生伫迄个时阵来软弱，用阮这下生伫迄个时阵伫遐度孤，伫遐困去。希伯来书的第4章15节说，他凡事受试探，受过试探。第2章也提到他自己被试探受苦，成为一个忠信、慈悲的大祭司。希伯来书咧描写耶稣基督的时阵，拢把耶稣基督描写做一个大祭司。基督爱诚做人。然后，佫要紧的就是，诚做人中间，爱佫诚做一个受上帝所选的一个大祭司，伊才会当对无罪中间来替有罪人来担当这个罪过。就是希伯来书中间上宝贝一种的信息，大祭司的这种信仰，退休的这种信仰。所以你看希伯来书第2章、第4章的中间，拢有讲到这个。基督伫这个中间知影，伊家己并无犯罪，走死。伊有拄着试探，耶稣基督遇见过试探，在遇见试探的过程当中，耶稣基督知道人性会遇到很大的考验。考验什么呢？考验怎么样去跟诱惑征战，考验我们怎么样去面对我们自己的软弱，考验我们怎么样在主的面前，能够更坚定自己的信仰的脚步。就是希伯来书中间，咱看见一个真要紧的一种信息。咱捌拄过试探，耶稣基督甲咱讲耶稣基督知影咱拄着过试探，基督嘛捌受过试探，所以知影讲，咱拄着试探的时阵，咱的身躯肉体、心灵，拢真软弱的时阵，需要另外一股的气力对外面来扶持、来帮助咱，加强咱的坚定的信念。若无时阵，咱就可能拄着试探的时阵，真紧就滑落去，真紧就滑倒。所以基督讲，伊捌受过试探，伊捌受过试探，伊会当甲咱讲，你软弱，你会当靠我，你会当靠我，来得到气力。有一个查甫囡仔，伫基路捌甲一个路环，甲伊拍倒，拍倒了后，这个查甫囡仔坐伫迄路环身躯顶，然后伊大声伫遐叫救命哦，救命哦，紧来哦！有一个过路人。听见伊安尼停落来，甲即个囡仔问讲：啊，你著甲即个路环甲伊拍倒啊？是安怎？你搁伫遐叫我救命？即个囡仔伫遐甲迄个人讲：我有感觉，即个人伊搁要爬起来，即个人搁要。